你来做什么？你也想劝我改变心意吗？若是我有办法让他当不了皇帝呢？杨丽华，我劝你收起你的心思。成为公主已是你的定局，你该懂得知足。既然你不肯改变心意，那若是阳间未篡位， 逼死当朝太皇太后，如此一来，她又有何颜面称帝？这个故事您觉得如何，太皇太后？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我当然清楚自己在说什么。只要太皇太后一死，再将罪名嫁祸给阳间，那她必定为千夫所指，朝臣所不容。那么皇位 自然还是产儿的。你疯了，你真是疯了。疯了吗？哼，也许是吧。为了产儿的皇位，再疯狂的事情，我也做得出来。母后，儿臣便借你的命一问。杨丽华，你别乱来！太后，冷静啊，太后。 太后，太后，太后，别来了！千雪，走啊，太后，太后。